好，欢迎收看本集的节目，我是主持人瑞峰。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知道一件事情，桃园很夯的花季，那就是在龙潭的恋恋鲁冰花已经盛开了。那大家如果还没去的话，好好的把握一下时间，六日就要前往出发咯。不过其实在龙潭这个地方呢，除了鲁冰花之外，其实它还有很多推动很多很多相关的景点也好，或是文化甚至体验。那这幕后的推手呢，那幕后就是我们的组长区的大北坑休闲农业区的发展啦。那今天我们很高兴的请到我们大北坑休闲农业区的总干事江总干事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来跟大家好好的分享一下说如果去这地方该玩哪些，还有哪一些值得知道的事情呢。我们欢迎我们江总干事。主持人大家好。你好。这时候我们可以知道，其实在龙潭就是大北坑这个地方，它可能今年来讲有办这个鲁冰花季，那其实花况来讲已经算是非常的漂亮。能不能简单帮我们介绍一下说，我们民众来到这个地方作为赏花之外，还有什么可以看的？好的，今年的那个鲁冰花，今年的我们在市政府的支持下，我们今年办，今年是第三届。那今年我们种植的将近有面积有15公顷多哈。那我们分成两个主展区，一个展区，在主展区在我们大北坑的休闲农业区，那副展区在我们三合的社区，来做这次的一个鲁冰花的一个活动。那鲁冰花现在已经大致上已经开了8至9成了哈，那现在花况也非常漂亮，也非常适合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来到大北坑来做这个休闲来赏花。我们可以知道像梅花来讲就是越冷就开越漂亮，那如果像这种鲁冰花它是怎么样的特性呢？鲁冰花它是一个非常特色的一个植物哈，它本身就是我们茶园的一个绿肥，那在这个茶叶冬眠的时候，那我们就是把那个鲁冰花种植下去，那它是在碰到冷的时候的，它跟梅花又不一样，梅花是越冷越开花，对，那鲁冰花是越冷就越成长，越冷越成长，也会开得越漂亮。然后它成长越大，越茁壮的话，它开的花就会越大，越它的花穗越长。那它的冷的时间比较够的话，它可以长到60公分的高度，然后相对的，它开的花穗也会达到30公分。那这样子的话，是除了可以看到这些花之外，其实现场也有很多的一些 DIY 手作也好，或者是体验活动，让我们民众去参加。对，那我们在这个活动期间哈，那我们大北坑有呈现的一个像做那个客家人的一个那个板，就是跪的那个体验，那也有我们的一个捡鸡蛋的一个活动，然后可以亲子，然后来了解我们那个鸡的生长啦，哈，鸡蛋的过程，很多人吃了鸡，很多人知道吃鸡蛋，可是不知道鸡怎么那个蛋怎么生衍生出来的，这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体验的一个活动。那相对我们也有很客家的一个擂茶跟那个马吉的一个体验活动，那都这两项就属于一个是一个团体报名的，这样子。就那个人的话也是可以参加。那你个人的话，就当然是就是你自己去选，因为我们那个捡鸡蛋是没有分团体跟个人哈，每个人都可以来报名哈。那个倒马鸡跟擂茶，它是因为有它那个人数的考量，它就必须要有一个蛮私人的一个成团的一个考量。好，我们刚才就提到说，就是除了可以看到花，然后也可以去参加这样 DIY 活动。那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一件事情，其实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是非常有名的，那就是茶叶。好，龙潭这个地方可能因为地形的关系，常年下来它是就是属于有点像是高低这种的嘛，丘陵地形嘛，所以是非常适合种茶。所以早期来讲的话，大北坑这个地方也是有去推动去种植这样的茶叶。那么简单说明一下，就这种植这个茶叶来讲的话，大家都做怎么样的一个种怎么样的茶？那我们龙潭的那个茶叶历史在台湾算是最早期的一个非常久的，目前大约有150年左右的历史。那我们也经历过非常多的产品啊，就是茶的产业的一个经过。那最早期就是种植红茶，然后一直到日据时代结束之后，我们生产绿茶。绿茶之后，然后经过政府的指导之后辅导，那我们又做了一个龙潭的一个包种茶，就是半发酵茶。半发酵茶。对对对。那我们龙潭在早期产量最多的时候，会生产就是数量在台湾占了1/10的数量。那全台湾10%的产量。哇。到了民国70年尾之后，受到那个中南部的茶叶的一个冲击，高山茶的冲击之外，那我们
就转型做一个比较一个很生态一个很环保健康的一个茶饮、就是东方美人茶。哦，这非常有名的桃园，算是有点像在地的那种品种茶。对对对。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发现到说，那会不会是现在我们看到鲁冰花的位置，其实它就是种茶叶的位置？是的，那鲁冰花就是本身就是茶叶的绿肥啦。那这是个它的凋零之后，它产生大量的一个氮肥，来提供大地，然后让那个茶叶来吸收，让我们的茶叶能更加的好茂盛，来有那个经济能增加那个，增加它的农民的经济产值。哦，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得出，还有我们刚才有说到，就是地形上，因为它是属于丘陵地形，对对对，所以我们这一次相对的展区，那也是高高低低的展区、对对对，所以那个无论是拍照也好，还是去那边游玩，都是那种感觉是视野感是不同的，对不对？对，那鲁冰花呈现最美就是它种在这个山坡地哈、那个茶行间，那它开花跟那个茶行间隔间。在那个花开的时候，它在一个山坡的一个地形哈，那个凹凹凸凸不同，然后它的一个加上它的一个山景搭配之下，那鲁冰花拍摄起来，来这边做赏花也好，来这边拍照打卡都是一个非常适合大家那个观众朋友来这里做休闲的地方。哦，那志宇公，我刚才有提到就是说，这个地方因为是地形的关系，所以它也有一些。除了可以看花，然后还有一些农事体验之外，那是不是还有它有结合了一些像生态啊，或是环境等等之类的？刚才有提到说，我们这边是有融入一点客家精神在里面。对， 对，大北坑这里。那大北坑哈、在我们在民国八十年由那个农委会修土保持局来辅导，来转型做休闲哈。目前我们打已经做了30年哈。那再一个，加上我们最近近年来市政府的帮忙。辅导之下，那我们也陆陆续续也要把整个园区267公顷、也打造成是一个很典型的一个淳朴自然的一个休闲农庄哈、那我们那个大扁坑休闲农业区，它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一个休闲农业区，它有它的一个产业啦、人文、观光、休闲，还有我们也有教育，这个甚至我们这个。最大特色就是客家庄啊！对，教育的部分能不能帮我们简单说明一下？教育的部分是包含在哪一块？因为教育其实有点像跟其他的休闲农业区有比较不同的地方。那我们大北坑休闲农业区里面呢，我们有在民国85年设置的一个。那个水土保持户外教室，那个教室呢，那我们就把它结合的是不单单是一个只是水保一个很硬邦邦的一种教育活动，那我们把那个户外教室哈、结合的是就是有生产水保、生态水保跟生产那个生活水保这三大主轴，那来做一个户外教学的时候，那我们可以呈现产业啦。那个生态啦，还有生活这个三大方面的，都是一个很特色的一个户外教室。那内设也很活泼，很适合我们全家大小来做一个这个教育的。所以这其实也有点像是也蛮适合说小朋友来这边做户外教学，对对对，然后来做一个体验的活动这样子。哎，那像我们每年有非常多的机关团体来这边做一个参访的教育的活动。好，那学校。机关其实非常多。那这总干事想好奇的想问一下了，我们当初您在推动这样子一个相关的过程当中，推动这样子一个新的一个生态也好，或者是说环境也好，你在过去的推动当中有没有遇到什么比较困难的事情？那因为只要推动这个是不容易的。对对，做这个休闲农业，我们这个大北坑走了30年哈。那一开始说实在，这个在30年前我们。居民会愿意接受这个政府这个支持跟帮忙哈、事实上，本来我们这个大北坑就受到水土保持局的在之前的一个辅导。那像我们大北坑在早期在产业那个茶叶不足的时候，他们辅导我们如何更换品种，如何的耕作，好、那让我们从一个1公顷2000多公斤的产能，变成是一个3000多公斤的产能，好，然后对又调高了1/2，很多啊，然后往这个又经过将近7-8年之后，我们产量过剩了，又过剩怎么办呢？他又辅导我们说来做那个精制茶，就是半发酵茶，就像现在的龙泉包种茶，那。这个好像也让农民的一个经济产生受到了一个非常多的一个受益，
那也经过将近到了民国七十年尾，又受到中南部的茶叶的冲击。哎，他说：“哎，那我们受了冲击怎么办呢？那未来的路要农民。”农村的生活总是要往下走，哎，不能一直让它啊，让它，因为现在变成很多就是因为价格不好，很多荒废。嗯，那所以就又说，哎，那我们来走休闲农业。当时基民讲到休闲农业是一个非常陌生的一个，对，因为它其实就是听起来就觉得，哎，好像空空的感觉，对，不知道该怎么去做的东西。对，还是一个很新有的一个很新的东西。对。那在推动的时候，在我们推动了将近有七八年的时候，那说实在，农民居民大家都会觉得有点心灰啊，有点冷的感觉，因为在早期推产业。推精致，那在两三年之后就可以看到非常好的成果。嗯，那做休闲农业做了七八年，却还没有看到成果。嗯，那所以说政府单位也一直跟我鼓励说，这个行业并不是一个一刹那间就会呈现的，它需要时间去累积它。对，是时间累积的。他说，就是这个就是休闲农业是未来要因应我们那个国家的一个进步。啊，生活的一个需求，好，因为人我们国家越来越进步，工商业越发达，那我们的生活就会越紧张，对，舒压的地方就要有了，啊，所以因为像现在的科技东西就越来越新，越来越新，可是像这种比较传统的、比较淳朴的，已经。快被我们忘记了。哎，对，可是未来就是那时候就是他在讲未来说，势必大家的生活是一个紧张的生态，未来要可能走出户外来做事，享受大自然，是做一个很休闲、很舒服的一种舒压的一个地方。啊，那居民还是依然会相信政府的那个帮忙跟辅导，那我们就持续在一直做到民国九十年初，哎。开始就没落，很多基础建设大致也有一些基础建设了，然后也受到居民，感觉这个环境很棒啊，慢慢的游一个来进来做休闲游客的人就慢慢多到现在。哦，所以在这过程当中，其实包含了像是异业的结合，或是教育的新训练啊，还有政府这边的话，其实就是这样。就是在整个地方都必须要去做奔波去跑，对不对？对，他去了解一下也好，就是一直要去辅导这些农民，在地农民做一个转型。对，像大北坑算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地形啊，它是一个山坡地，对，那又在北部，好，那我们在推行这休闲农业的时候，那我们就比较没有去专注在一个单单靠产业这一块，可能因为单单靠茶叶这一块、产业这一块，可能大家的一个。经济能量可能就没办法来做提升，竞争力也比较少。对，那所以那时候我们开始就朝向一个多元化的方式来进行。那在八十年初，那受到中南部的一个茶叶的冲击，那我们很多的茶园都荒废掉了。那荒废掉，那我们也鼓励那个长辈们哈，把这个荒废的土地啊，跟再利用。跟政府做配合。那我们在民国八十三年开始，我们就开始做一个造林的一个活那个工作。造林。对，就把那个荒废的或是比较不容易耕作的一个活地，重新再活化，就把它闲置的一些农地啊，荒废农地啊，重新再把它翻一次，这样把它来种植那个树木，造林这个工作。那大致上都种植台湾原有的一些树木。那这个工作就做得很辛苦，一开始做真的是。吉米说：“那个要做那个造林，要何年何月？好，那其实那当时我们也鼓励说，那个长辈说，真的我们还有体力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别让土地荒废，好，让做这个造林，至少树木越大越有价值嘛。好，那我们从八十三年到现在，我们种了将近有14万多棵的树木，那面积有达到40几公顷。”那相对这个些树，经过了一二十年的成长，现在都大致都已经成林了。那也打造了大北坑很有特色的这个一个生态链了，生态的一个环境。好，那像早期不容易看到的一些鸟类，像我们那个蓝雀啦，好，那个喜鹊啦，哈，树雀啦，哈，还等等很多那个大斑鸠啦、凤头苍蝇啊等等，很多不容易看到的一些鸟类也可以看到。尤其在早期更不容易看到的一个夜间的一些生物，像鼬獾啊、白鼻星啊、兔子啊，好，现在都可以看到。对，因为这那个造林造的成功哈，那来把这个整个大北坑的一个生态环境，好，就非常的提升了，让有这么好的环境之后，那很多的生物啦，哈，就会来聚集到这个地方做栖息。那甚至在我们将近有二三十年不曾看过的那个，像我小时候
看过的萤火虫、哦、啊，萤火虫这个现在好像有的话，就是我知道是在靠近石门水库那个地方嘛。嗯，对，那地方好像才有做萤火虫，现在已经很少见了。对，所以大坪就是一个环境的一个改变哈、嗯嗯。那大坪坑现在出现两个区块的一个萤火虫的一个、嗯、那个区块、哦，那目前就是有开放一区，好、嗯，另外一块就还没有开放，嗯、但是每年的四月底好五、嗯、月初就会出现。嗯、好，那像到因为造林的功能，那我们在有一区也种植了一个光蜡树。嗯嗯，那光蜡树在每年的六月中、七月中，它又出现大量的一个独角仙。嗯，好，那就变成是一个独角仙的一个观察区，好、嗯哦，是很棒的。这个暑假的时候也可以带小孩子来看，啊、在这个白天就可以看到那个一个生态面的东西。嗯、那相对的，我们在这个大美坑也种了一小区哈、哦，那个高士佛泽兰。那每年的五月到十一月就会有大量的一个斑蝶、嗯、好来这边好觅食，然后就可以看到很多的斑蝶、哦、所以在一个大坪坑是一个在生态面也是非常丰富的丰富的一个环境。对对对，好，各位观众朋友，不知道有没有知道，我们刚才总干事偷偷露了一下，四月底到五月初就有萤火虫可以看哦，而且不用到哪里，就只要到来到这大坪坑的地方。所以其实不光只是鲁冰花，其实我平常的时候都可以来，因为在总干事他们让你们这样辛苦的推动之下，已经把它打造成就有点像是我们说的乐园。对，就是我来这边可以不只是鲁冰花可以来，我平常就可以来，我安排一下就是所谓的生态环境也好，我来看看这边的地形本身的一个地理位置，这而且又不是偏山区，又空气来讲应该整个都会比较不错的感觉。那我们大美坑在这个。因为造林的关系，然后我们相对的，这是前两年这个我们的市政府的环保局，他们也去各个一个地方去测过，我们的大美坑的空气品质，除了复兴乡那个深山不谈之外，是一个桃园是最好的一个空气品质的一个地方。那也可以假日去那边踏青走走，也非常的适合，对不对？然后我们经过这么多年来，那我们这个呈现一个很多元的，那我们有很好的一些公共设施啦，像步道、凉亭，好，还有一个那个。环境地面化做的一个小型公园、嗯、提供给游客做休闲的、嗯、那这个公共设施都非常完善、嗯、那来到大美坑不单单只是看鲁冰花、嗯、平常时我们这个整个大环境就是非常棒、嗯、好充满的一个很一个很有生命力的一个很多元很丰富又加很多可以来游玩的地方。是的，好，总干事我刚才有提到就是说这个观光休闲农区跟其他地方不同，比较不同的是它有结合了一些像客家文化的精神在里头，那能不能简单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客家的元素有包含在里面有哪些。好，那我们在做这个客家文化这个部分的时候，那说实在我们真的是受到我们的市长大家那个郑市长的大力支持。嗯，那前年那个市长来民族视察的时候，他就问我说、嗯、未来那个大坪坑要推向一个比较有特色的方向怎么走。嗯，那我也是跟市长报告，那我们说未来想把这个大坪坑打造成是一个很特色的一个休闲农业区，那我们这边是一个很典型的客家庄，嗯，那我们想说还要创造一个把它打造成是一个客家的休闲农业区，嗯，好，那郑市长也非常重视我们的客家的文化，啊，就马上指示来做这一块，嗯，那我们目前在做这一块，这个其实我们在这个社区已经准备非常久了，那我们在16年前左右。那我们就开始一直在收集我们客家早期的生活人文故事、嗯、还有一些童话的一些东西。16年前就开始做准备了。对，我们就开始做准备了，就说因为很多我们客家很有特色的一些人文故事、嗯、人文生活的东西、嗯、在这里因为工商业的发达、嗯、都忘记就遗留渐渐的消失了。对对对、嗯、那郑市长也非常帮忙，那我们就开始做这个规划、嗯、那在去年做规划，那在今年跟明年要做的一个比较，把那个之前收集的资料做把它变成实体面的一个经营做出来的规划，那呈现出来，我们预计是在明年年底就会应该会呈现是一个蛮有特色的一个客家的一个休闲，所以包含像是景点也好或者是美食也好，然后或者是一些可以 DIY 体验也好，都会有融入客家的文化在里头。那目前呢、啊、我们大坪坑可以看到比较特色的一个，现在可以看到比较特色的一个、嗯、那个客家的东西，就是我们有完成了将近有300米的一个客家文学墙。
客家文学奖。对、嗯，那我们的上面有刻有像我们现在、早期的客家的童谣啦、俚、语啦、歇后语啦，哈、嗯。那我们也把我们客家的那个山歌三大调，平板啦、老山歌啦、山歌子，好、都在刻在这个墙面上、嗯。甚至我们也把客家美食，什么四文四草啦，好、嗯，客家的米食啦，还有那个什么什么板哈、都把它刻在上面，让那个游客来哈，就看这个墙面上。就可以看到感受到一个啊早期的一些客家的一些文学，那甚至在去年的时候、我们也完成哈、增加了70米，就是一个啊是比较现代的一个诗词、那我们也请了一些诗词那个诗词家哈、那我们给他早期的客家的生活人文的一个故事啊，那个他就依照那个早期那个故事提变成啊他们。他们就去撰写出现代的一些诗词、那现在也刻在那个墙面上、所以这个300米是一个非常有浓郁的一个好客家文化的一个文学墙。那我们还有之前的一个很特色的客家的那个鲁冰花的一个装置艺术、大型的那种装置艺术、对、那个很漂亮、那个就呈现的感受、可以看见到那个鲁冰花跟客家母亲的一个精神的一个含义。那我们也把我们的产业像那个小绿叶产，我们做东方美人茶，东方美人会有一个小绿叶茶，对、那我们也把它融入那个，因为居民感谢这个小绿叶茶的帮忙嘛、那像那个特等茶一斤卖10万、哇，对不对？那我们感谢这个，因为我们的信仰都是客家的信仰，都是以土地公嘛，那我们就把它取名叫一个伯公黄金蚕，好、来做一个意象的形象，跟啊、让游客来了解在地的产业。那未来我们会有一个方向，就是把那个客家的这个部分，那我们把整个园区哈、分成这个5大类。好、大类。对对对，那五个区。主题就对，还有还有五大主题区。那在我们最南端的地方是。未来会呈现是一个客家的文创园区、那在再往上走的话，这边城会在规划一个叫义民藏文化园区。义民藏文化园区，对，那一听到义民，很多他们就会想到一个新埔的一个义民爷。对。那我们那边的义民爷精神，他的行为跟那个新埔的义民是一样的、只是他的呈现方式有点不大同的，就是那。我们的新埔镇的义民爷是一个，当时就是那个林爽文事件的战争，他是战死之后葬的骨骸葬到哪一边？我那边是当时的林爽文的那个兵，好、像那个清朝嘛，清兵派来的清兵。那做完这个战事之后，他留下了这个台湾屯兵，好、那留下来之后也要生活嘛，对，就在我们大北坑的那边哈、就自行开垦，以前都是荒郊野岭的开垦。那个义民爷他们也留下了将近有6公顷的一个土地，到现在都还是所有人还是叫义民场。那边还有就过去原有是对对，那也是一个在地的非常特色的一个客家文化可以呈现的。那我们把它这边就变成是一个义民场文化园区。那再来办中央的是，我们会把它规划成是一个客家土地公的一个文化园区。对，因为我们客家的土地公非常多，那我们客家的土地公又分成是一个有生活性跟产业性两大类，工商类，就类似要分工，就是有生活类，然后我们还有一个产业性的一个，好，那就那我相对我们客家人的土地公非常多，有什么田伯公啊、树伯公啊，什么都很多，那当然会从那边呈现，把我们来台，好、这个。在客家人从这个台湾生活的一个客家跟土地公的一个啊生活连结性的这么一个啊一个缘由，都会从那边呈现。到那边你应该可以看到时候可以看到客家人各式各样的一个土地公的呈现，啊，也是一个可以看得到。对，也是一个非常特色的一个土地公的一个伯公文化。那再往上走就是我们的东方美人茶的产区啊，最大的产区那个茶园块。那我们就会来呈现是我们客家产业的一个文化园区。那我们会把早期我们客家人来到台湾种茶叶的一个过程，然后它的一个历史，甚至我们客家的其他的一个相关产业，我们就会在那个茶园区那边做出一个很特色、很特色的一个对客家的产业的区隔，然后让来好。
你游客能不能来了解说客家的产业是有早期产业分类也是什么类型的，然后或是从他过去他怎么引进到这里，或者说他当初是怎么种的，其实在这边都可以看，怎么开垦他的那个过程都可以看得到，对对对对，可以看得到。那再来就是最北端那边，我们这因为我们客家的生活人文很多，那我们再从这个最北端，我们就把它规划为叫一个客家多元化的一个文化园区，好，最早在其他四个区没有呈现的，我们尽量在从这个区块里面，把我们早期客家人的生活人文的故事啦，好方向啦，哈，像我们客家人很多，像那个我们冬至就是牛生日啊，就如何帮牛做寿啦，好像我们有什么斗新娘啦，像元宵节我们要一个偷亲的活动啦，早期这个一个消失的一个活动，一个生活方，那我们就会把它在这个多元化的一个文化园区来呈现，呈现出来。对对，这样经过这个，应该我们的规划目前的理想，要是在应该郑市长支持之下，我们在两年内应该可以完成这个五大展区。对对对对，这完全就是一个打造出一个客家文化精神的一个。对对对，它就不是只是一个单单一个小部分一个小园区，它是一个很大。是267公顷的一个大园区，而且都是开放式的，好，所以对，所以来这边这个大北坑就不是说哎我要带多少钱来这边消费啊，你只要你想来，任何时候来，24小时你都可以来，买的就是我们的时间啊，你来这边可以来上现场，应该是逛一天应该是逛不完嘛，对对对，来享受大北坑的各项的一些人文故事，然后我们的一个产业各方面都有啊。那也相对的，未来会呈现一个来到大北坑会享受到一个台湾客家人的一个浓浓的客家氛围的这个地方。不，同样是我觉得应该有很多人会跟我一样，就是说，其实我不会说客家语，但是我又很好奇让客家一个精神跟文化，然后又知道有这个地方去的话，是不是应该不会讲客家话，应该到这边也是可以清楚的理解到他们的生活形式。对，那我们要是说想要真正来做一个深度的了解哈，那我们可以跟我们联络哈，那我们可以。我们有将近有30几位的导览人员哦，专门导览，对对对对，那就是那我们就有那个哈，那就是有导览人员就会跟来做这个深度的一个介绍，解说了，那就可以更加的深入来了解到我们客家的文化啊，然后当然我们大北坑的各个设施各个一个方式。好。我们听完了总干事给我们介绍这么多，包括我们也提到像是整个休闲农业区，其实它逐渐已经转型，要变成一个客家文化园区，我觉得就有点像是变这样子的形式哈。包含总干事有提到，两年之前他们要打造出五大特色、主题特色的一个规划的地方。那这些五大特色其实逐渐都已经有了一些比较实质上，就是已经明显已经有区隔开来，包含规划也好，在设置上也好，或是在收集一些等等之类的，都已经开始陆续的完工了。那其实最快就是在明年年底就可以跟让大家见面了。而且如果你不懂客家语，或是你不会说，不过也没关系，来这地方的话，我们也会有大北坑有专人的导览来为您介绍跟解说这样子。所以呢，其实在3、4月来讲，不只是鲁冰花的盛开的季节，其实呢，随时无时无刻，如果你想要来体验一下一个山上的之旅啊，或者说你想要体验一下呼吸一下新鲜的大自然空气，都欢迎来到大北坑这地方来走一走，或者是那我们这些相关的都可以，就是要预约嘛。对 对, 对，有一些体验的活动也好，都可以上网预约。那我们这边呢，都大北坑都会非常非常热心来服务各位。好，那我们今天呢，谢谢我们的大北坑休闲农业区的总干事来到我们现场，跟我们介绍还有分析这么多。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好，谢谢。